天说把那个牛肉给嫂子他们带回去，咱们把牛龙骨吃了。那牛蹄儿哪去了？不知道呀？啊，没有啊？你杀的牛蹄儿没了？有，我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？够啊。行，那个。有高的到。哎呀，哥。好了，兄弟，我的个，眼睛都看不见东西。哎，这个是3个多小时呀。哎，你那边，哎，去上，还晒。哇，粘锅了都。这是什么颜色？这是红玛瑙。对，这跟玛瑙的颜色差不多。对，这才好呢。哥，这个得嫂子多吃点，是满满的胶原蛋白。我嫂子多吃点。那就行了，兄弟。好来。来，出来。味道怎么样？大哥，这真香。是吧？还是减肥呢，不吃了呢。好吃吗？这个鸡家里你有谁喂的呢？你喂完过来的？那不跟哥借了5万块钱吗？嗯，好料买回去就不用管了。是吧？咱们都是溜达牛。哥，你看见没？胶原蛋白。对呀。让我重返18岁。哎呀，阿哥你，真是个好男人呀！我都羡慕哪个？再来一个。哎呀，哦，不一样吗？这不一样，心里都不一样吗？这是。你也来一块儿啊！